今天哈桑不仅为家里购买了一台空调，还和工人师傅给家里的果园松了土。今天摄影师用无人机拍摄了一下哈桑家果园和房屋的具体位置，从这个视角更能感受到哈桑他们居住的环境和大致情况。哈桑拿着铁锹给果园松土，阿曼则在一旁收拾着果园里的干树枝和杂物。小家伙现在面对镜头已经完全适应了，时不时还对着镜头打招呼。扎比大哥和工人师傅也一起帮忙打理。目前不知松土以后是为了以后种植蔬菜，还是另有其用，我们期待后续。孩子们看着大人干活，也没有想着去玩耍。阿曼和阿拉什犹如家里的小顶梁柱，总是这般勤劳。这个季节伊朗的温度很高，他们还能坚持干活，已经很不错了。从这里也看得出来，泥土是真的很干旱了。随后，祖利卡和孩子在家里把西瓜切开，准备端去给工人师傅他们解渴。他们也是很舍得的，一般都会把家里的水果端出来给干活的工人师傅吃。祖利卡把西瓜端到了凉棚下，阿曼在修理水龙头，哈桑他们还在干活。干活一会儿后，他们才开始休息下来，在凉棚下吃着西瓜。来到这里倒是不用担心用水的问题了，所以他们的果树都长得很好。不过之前放火烧杂草，倒给是烧坏了1、2棵。大家悠闲地聊着天，日子好不惬意。阿曼坐下来，顺势躺在妈妈怀里，难得小家伙黏着父母的样子。吃完水果后，他们又接着干活了。阿依达和阿胡拉也出来和妈妈坐在凉棚下。小阿胡拉依旧是光脚的，赤脚大仙这个称呼看来一时半会儿去不掉了。博主很好奇他们是不是没有锄头，用铲子来除草效率要低上很多。阿拉什的力气很大，总有使不完的劲儿。小阿曼也是如此，哥俩从来没让大人失望过，只要大人干活，他们就主动参与。随后阿依达回到屋里，拿出昨天哈桑买的涂色本，在屋里进行涂色，看来他很喜欢。哈桑见到后，让阿依达教阿塞纳涂色。时间来到第2天早上，祖利卡一大清早就开始准备和面做大饼了。他们已经吃了好久的大米饭，今天准备做上一些大饼来吃，这样也比较方便。阿胡拉此时还在睡梦中。祖利卡也是很快速地将面团揉好，准备擀皮进行烤制。工人师傅则在屋外将散落的石沙铲了堆积在一起。完成之后，他又接着去果园里继续松土。看得出来，经过大家昨天下午的努力，他们已经完成了不少的面积。祖利卡在屋里已经把揉好的面团烤好了，现在接着揉面团。她现在干活依旧麻利，并没有因为怀孕而耽误做饼的节奏。
工人师傅给昨天松好的土继续翻动，这么做估计是要种蔬菜的节奏呢。阿依达在屋外水龙头下清洗水杯和碗筷，家里的孩子们都是分工协作完成家务活的，洗碗这件事几乎是阿依达给承包了的。而阿拉什今天早上就负责整理客厅里的被子和衣物。孩子们真的是被哈桑和祖利卡教育得很好，每天都在尽力地做好自己分内的事。阿依达回来，接着帮助妈妈做饼。阿曼在一旁用小推车推着阿胡拉玩耍。此时，阿拉什用扫帚打扫客厅的卫生。阿塞纳躺在一旁休息。阿拉什非常不错，并没有因为弟弟妹妹玩耍而推脱责任。作为哥哥，他真是起到了很好的带头和示范作用。工人师傅今天就是负责给门前屋后这些果园松土，因为天气炎热和气候干旱，所以也是比较的辛苦的。祖利卡在屋里给阿塞纳梳理头发，看到评论区朋友们说祖利卡扎头发很紧，确实如此啊。不过比起以前在蘑菇城堡来说，已经好很多了。阿拉什也换好了衣服裤子，正在穿上袜子。孩子们今天一起去上学，随后阿依达给妹妹戴上昨天买的手表。阿曼也已经学着爸爸的样子打理好头发，拿着自己的书本和文具等着大家了。祖利卡把阿塞内的东西都收拾好后，孩子们就准备出发了。4个小孩子在门口等着工人叔叔把小车开过来，因为哈桑外出有事，今天由他送孩子们过去学校。祖利卡送孩子们上了车，和阿胡拉一起跟孩子们告别。车上工人叔叔问他们分别叫做什么名字。阿拉什一一的按照顺序介绍，还问了他们分别上几年级，学习什么内容。不一会儿时间，他们就到了学校门口。工人叔叔给他们打开车门，孩子们一一下车，还让他们别忘拿东西。最后，阿拉什还特别感谢了叔叔，还从口袋里拿出车费给叔叔。不过工人叔叔没要，还让他们好好学习。看着孩子们进了学校，他才驾车返回屋里。回来后，继续帮忙其他2位工人师傅安装门框。而没有人一起玩耍的阿胡拉，一个人也能独自欢乐，在门口玩水来着。路都走得蹦蹦跳跳的，但是丝毫不影响他如此的调皮。宁静的午后，调皮的小阿胡拉坐在地毯上，独自享受着跳跳棋的乐趣。这种游戏旨在开发孩子的智力，帮助小阿胡拉在玩耍中锻炼思维。随后，祖利卡在一旁耐心地指导着小阿胡拉，他一边演示游戏的规则，一边鼓励着小阿胡拉独立思考问题。
不过祖利卡决定给小阿胡拉更多的自由空间，让他自己继续探索游戏的乐趣。于是祖利卡便开始忙碌着为家人制作晚饭。祖利卡来到做饭的房间里，然后准备食材。他拿出购买回来的新鲜小瓜，细心地进行削皮，准备为家人制作一顿丰盛的晚餐。在这个忙碌的过程中，调皮的小阿胡拉在一旁捣乱，给这个温馨的家庭增添了几分乐趣。小阿胡拉现在一天天的茁壮成长，大部分的时候已经不用父母时常照看，他总是一个人就能寻找到自己的乐趣。在母亲做饭的过程中，他在屋里跑来跑去的转悠，吃着西红柿就出去玩去了。祖利卡则继续忙碌着制作今天的饭菜。这个时候，工人师傅正在忙碌着用小推车运输沙石，把这些沙石拉到屋里。接下来估计他们要给房屋铺设地砖了。此时孩子们已经放学回到了家里，祖利卡则在屋里拿上他们日常吃的大饼。这些大饼都是今天上午制作的，也将作为他们这几天的主食。接着他盛上独家制作好的番茄酱炖瓜，然后把做饭的饭菜端到客厅里。考虑到孩子们的成长，于是特意拿来了奶奶赠送的新鲜羊奶，给孩子们享用。接着一家人和工人师傅围坐在一起，享受着这顿美味的食物。在这个温馨的家中，每个人都感受到了家的温暖和关爱。吃过晚饭，哈桑同祖利卡就带领着孩子们学习。阿依达兴奋地向父亲展示着自己的画本，可爱的阿塞纳也激动地想让父亲看看自己在学校里老师发了新书。在这个温暖的时刻，哈桑的内心充满了喜悦。接着哈桑也是耐心地教导着孩子们认识英文字母，并让他们自己学着书写。哈桑还在孩子们的本子上写下了自己的英文名字，看来哈桑是接受过一定的教育的，因此他也格外重视孩子们的教育。在孩子们的教育上，可以说哈桑几乎是倾注了全部的心血。他希望孩子们能够学到更多的知识，走出大山。只要孩子们在学业上有任何需求，他都会竭尽全力满足。看着孩子们认真学习的氛围，就能感受到哈桑家的孩子们对知识的渴望。在这个小小的家庭里，每个人都在为了更好的未来而努力奋斗。哈桑最近感到天气异常炎热，他决定为孩子们创造一个更加舒适的生活环境。于是他带着调皮的小阿胡拉驱车前往城市中心。他直接来到一家杂货店，他在这里购买了一台新的空调。他相信有了这台空调，孩子们在炎热的夏天也能享受到清凉舒适的学习环境。接着他把空调捆绑在汽车的后备箱里，然后带领着小阿胡拉返回家中。回到家里，哈桑带着满满的爱意，将空调从屋外搬进了家中。他希望孩子们能尽快享受到清凉舒适的环境。于是哈桑立即开始了安装工作，他熟练地操作着每一个步骤。孩子们围绕着父亲，好奇地看着这个新来的大家伙。他们睁大眼睛，看着父亲熟练地安装着每一个部件。哈桑一边安装，一边给孩子们讲解空调的工作原理。他希望通过这样的方式，让孩子们了解更多的科学知识。
经过一番努力，空调终于安装完毕。此时，孩子们也迫不及待地想要体验这个清凉舒适的新环境。哈桑打开了空调，一股清凉的风吹过，孩子们感到无比的舒适和幸福。